怎么样，困不困？什么人？不怕。这是周将军的令牌，他允许我们上城楼观望日出的王军大院。二位若是信不过我们，可在一旁监看。请，多谢。嗯 登上那高台的，便是你未来的师父。来了来了，他来了。 钗斑驳了等待。 狼夜破晓，三军齐出，狼烟为警，黄沙袭天。这就是真正的周生辰，家臣上千，手握七十万大军的小南陈王，是色授魂雨还是情迷心窍？当时的我，并不懂得这些，只是被眼前所见震慑。 你们是何人？妹妹不怕。竟敢私上城楼，说话。小玉，别吓到他们。 是师傅。请，请。小南辰王。崔夫人，这位是。这是崔风。三郎，快拜见殿下。 殿下，不必多礼了，里面请吧。 十一，在家中被唤作十一是吗？正好，我已经有十个徒弟了，我也叫你十一，可好？他竟没有自称本王，还是我，好奇怪的人。接下来要干什么？还要叩头吗？ 起来吧。南城王府的规矩不多，不用这么在乎拜师礼。这位是你的大师姐，以后有任何事情都可以找她。